好，大家晚安，我是张哲生。今天是2022年10月5号，现在晚上7点多，我现在人在台北市的士林慈贤宫哈。那慈贤宫前面这边就是士林夜市了哈，然后我们慈贤宫前面这边大南路。那今天主要带大家来看，最近在士林夜市蛮火红的一个景点，哦，它是一个户外广告，可是这几天因为前一阵子在这个白昼之夜哈，很有人拍了以后就蛮红的，就是在慈贤宫前面的这个大南路，哦，现在在下雨。大南路前面往前走，到下一个路口大东路口，就在那个路口哈，有一个很 Q、很可爱的一个叫士林猛虎的一个立体的户外广告哈，然后让我们过去看看。这边是在士林夜市附近慈贤宫前面的这个大南路跟大东路口，然后可以看到现在这是一个最新的一个算是 3D 视觉效果的一个户外广告哈，它名叫做士林猛虎，猛是很猛哈，草字头在一个明天的明，那个猛，士林猛虎这个。广告看板从今年的9月30号九月底开始启用，那么前一阵子因为这边的白昼之夜活动有许多人有摄影记录，所以就开始成为大家注意的一个景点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它的整个动画的一个长度大概有80秒的一个完整的话，大概有80秒哈，所以我现在来做一个记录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哈，其实在这附近就会有蛮多人会在这边来来往往的，然后有许多人会拍摄哈，蛮可爱的，很可爱。今天刚刚。突然下起雨来哈，所以蛮多人都撑着雨伞在走。哦，这个他现在又来睡觉了哈，所以已经进入刚刚整个的演示就展演，就是整个演了一遍哈，大概是80秒的长度。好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的位置。它就在大南路跟大东路口哈，它的正对面刚好就是这个有几十年历史的这个摩曼顿运动用品店哈，慈贤宫前面这个算很有名的，然后它就在摩曼顿的斜对面。那有兴趣来这边亲眼看的时候，有兴趣来这边看的朋友可以，就是如果想要很快照位置，它就是在慈贤宫前面。我们现在前面镜头看到前面这边是慈贤宫，好，慈贤宫，慈贤宫的前面啊有卖面线的那些什么，它就是大南路。那沿着大南路一直走到大东路口这个地方，就是这一个。士林猛虎户外广告看板的所在地哈，蛮有趣的哈，就是很生动。
那就为大家记录哈，今天特地来到士林夜市这边来拍摄这只可爱的士林猛虎。哎，哎呀，大便掉出来了，非常非常有意思哈，来这边。超有趣的一个点，那就在大东路跟大南路口哈，这个摩曼顿的斜对面。然后楼下是服饰店哈，然后看一下，好，我们的士林猛虎要睡觉了，拜拜。今天这个这段影片到这边告一段落了，跟大家说声再见，拜拜。